哎，就那吃水饺。啥也不让我吃了，这个。没事，我不嫌你脏。今天咋就回来了？咱搁家生孩子了。洗面。对，红鸡蛋。好热。嗯。吃吧。嗯。你吃吧。嗯。你这么困难啥？嗯，加点喜气儿，好事儿这是。你也吃啊，你也吃点。好事，改天咱要留呗。要你妹啊！你自己都养活不起。吃吧吃吧，给人家要一个。
你少吃点。每次吵架你都不说话，就知道吃吃吃。你让我说什么？你又不能跟我好好沟通吗？你就不能跟我好给我讲道理吗？和你一个女人讲道理，我疯了。说了你又不听，听了你又不做，做了你还要做错，做错了还不改，改了之后还是我熊你，然后又让我道歉。道歉也无所谓啊，道着道着吧，你还真以为我做错了。对啊，你错哪里了？我就不该搭理你。我弟弟回来了，想喝河粉的，今天必须安排上两桶河粉，两个红鸡蛋。把蛋倒了，看我弟弟。好，有点烫。太过瘾了，辣的太瘾。嘴巴好臭死。有点烫了吧？没有。我弟弟喝的爆辣的，这什么意思？怎么样？怎么那么傻呢？是吧？我在旁边馋的有点流口水了。我弟平常也是挺能吃辣的，这个辣的怎么样？还可以。你快点，一会儿没时间了。怎么样？两个蛋吃。
别噎到我，太烫了。你别看屏幕，你喝你的。接着吧，接着吧，来。